睡得不够也容易老人痴呆了，睡得不够也容易老人痴呆了，睡得越少越易患老人痴呆了。少年不要伤吃老唔吃药，把那个精气神三宝消耗了太多精，重欲消耗了太多精，精要化成气，气化成神。年轻的时候纵欲过度，很容易老人痴呆。睡得越少，越易患老人痴呆。所以就是要闭目养神嘛，精气神、人参三宝嘛。年轻的时候纵欲那个损失太多的精啊，然后精要化成气，气有个巅峰过了以后就慢慢的少了。然后神，你看闭目养神，睡眠跟睡眠也有关系啊。睡得不好，睡得越少，有的失眠呢，就容易患老人痴呆。